如今随着短视频和直播不断的发展，无论是摄影爱好者还是专业的摄影师，或多或少都开始有了视频拍摄的需求。最近很多小伙伴来问我 UP 的发热问题到底有多严重，能否满足实际的拍摄需求呢？大家好，我是七叔，一个摄影爱好者，也是一个商业摄影师。这个视频会从相机发热情况的原因，对于实际拍摄中的影响，以及我现在应对的方法这三个板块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关于 EOS R5 发热的问题。内容创作不易，记得长按点赞并关注我哦。无反相机取消了五棱镜和反光板之后，相机只要一开机 CMOS 就处于一直在预览的工作状态。虽然不是全像素全彩一样的一个高刷，但是无形中还是增加了相机的基础能耗和发热。不过也是随着半导体技术的发展，除了早年间几款抢先问世的产品，如今大多数的无反的续航和待机对于正常使用来说已经没有太大的妨碍了。现在如果要找一台拍照都发热的相机还是挺难的，但是硬要和单反去比续航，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必要。并且进入无反时代之后，相机的视频拍摄能力也在不断的升级，从 1080p 升级到了 2K、4K、6K 甚至是 8K 的水平。视频的编码也从 H.264 一路进化到了 H.265、RAW 格式、ProRes， 另外还有 Log 曲线的运算以及各种各样的需求。对于 CMOS 高速刷新、处理器的采样编译能力，甚至是内存卡的品质的要求也在不断的提高。想要更高规格的画质，必然要付出更多的代价。在相机这样一个寸土寸金的结构里，大多数情况下都是以提高功耗、增加发热、降低续航为代价的。以现在正在拍摄我的 EOS R5 为例，拍摄 8K 30帧、4K 30帧 HQ、4K 120帧、4K 60帧 IBP 的压力是基本相当的。8K 30帧是整套系统的上限， 4K 30帧 HQ 是超采样的， 4K 120帧是跳采的高刷新率， 4K 60帧 IBP 是跳采加上帧间压缩和比较高的刷新率。现在大家看到这个画面是 4K 50帧，导致我买来 R5 之后基本上没有遇到过过热，但是我有一次尝试一下 4K 60帧，终于是解锁出了过热的小图标。4K 60帧和50帧虽然看起来差不多，但是实际工作量上提高了 20%， 也是一个不小的比例。这个测试过程中，我使用的是 EOS R5 采用 EF 转接的腾龙2470 G2 的方案，使用 DIY 的铠侠 BG4 512G 的 SSD 拍摄 4K 60帧的 IBP， 在室温25度左右的情况下做耐久性测试。为了模拟高强度的工作情况，我在一次过热之后将相机冷却到还可以拍20分钟的状态下开始了这次的测试。结果相机在拍摄了24分钟之后出现了过热的提示，在29分钟时启动了过热关机。通过触摸相机，大体上可以感觉到发热主要是手柄的部分，其次就是相机的卡口和相机的背壳。这个测试的结果并不意外，并且很多人做过的测试和这个结果也差不多。的确，如果没有用主动散热的系统，无反相机长时间拍摄 4K 60帧或者更高的规格，目前看来还是比较困难的。在现有的技术水平下，一定的成本之内，突破这个问题的方法目前只有主动散热这一个方案。在我的已知范围之内，突破这个问题的好像只有松下的机器。如果还有什么机器没有主动散热的情况下 4K 60帧、8K 30帧长时间拍摄不会过热的话，欢迎大家分享出来给真正需要长时间拍摄的帖子们。 EOS R5 在我实际的使用过程中是用不上长视频拍摄的，我自己最常拍摄的就是给大家拍的视频，可能一次要录制40分钟到一两个小时，然后在后期剪辑成大家看到的几分钟的视频。专业拍摄方面，就拿我这次去拍摄的端午宣传片为例，过程中每个动作都要反复多个机位来回拍摄很多次，有人物的动作的画面有的时候难免有细小的卡顿，所以说可能导致后期升格的时候效果不够理想。加上拍摄的过程中各种因素的影响，一般一个小项目的拍摄时间会在半天左右。我自己平时工作过程中拍摄的都是 4K 60帧或者 4K 120帧的素材，一个镜头短则几秒，长则一两分钟，加上一直开机 HDMI 输出到监视器，还有回放过程中的待机能耗，一块16电池用一个下午是没有什么压力的，并且不会出现过热的情况。就算是把这个工作周期继续延长，机器不歇菜，人也会歇菜的。如果你非要说人可以轮换的话，那么你请得起那么多人，干嘛不去买一个更强大的机器呢？其实大多数厂商在这个段位的产品介绍里写的已经非常明白了，它提供的视频拍摄功能主要是针对短视频的拍摄，
长视频的拍摄还是要去选择那些针对各种综合情况下可以长时间工作的专业视频设备，那些机器一般会采用更大的机身以及主动加上被动的散热方案，可以保证在各种气候环境下可以持续稳定的工作。我目前的确还是找不到一台对焦、散热、续航、画质各方面都很高的前提下价格又比较低的产品，如果有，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我可以分享给真正需要这样设备的伙伴。如果只是想用相机作为长时间直播的设备，对于相机的压力可以说是微乎其微。目前网络直播基本上都是 1080p， 只需要把相机的待机时间设置为无线， HDMI 输出设置为 1080p， 或者使用 USB 的套件进行连接电脑，时间非常久，再加上一个外接电源或者假电池就可以了。这一点我在展会上特意问过佳能的工程师，直播状态下的相机和待机预览下的状态几乎没有区别，完全不用担心相机会吃不消。虽然说长时间的稳定待机是一个合格产品的基本素质，当然这个具体还是要看机型的，不是每一款机器都能做到这一点的。可能有的厂商在设计的时候没有考虑到长时间待机这种情况，但是这种问题对于直播的商家来说是一种非常不友好的设定。设想一下，预算已经达到可以使用几台相机多机位直播并且长时间直播的商家，如果正在直播爆单的时候相机突然宕机了，损失的可不是几万而已啊。我在 EOS UP 上使用的凯霞 BG4 DIY 方案，发热量的确会高于成品的 CFE 和 SD 卡，但是相对来说性价比和可靠性还是比较高的一个选择。EOS UP 采用了金属的机身，所以 CMOS 的热量可以通过金属卡口传导到转接环上以及背面的背板，是距离 CMOS 最近的一个地方。原本我自己使用 EOS UP 是没有任何过热的烦恼的，如果我要拍摄 4K 60帧或者 8K 30帧长时间记录，我就换成别的机器了。但是为了拍摄这个视频，我还是决定给 EOS UP 搭配一个 DIY 的主动散热模块，材料非常简单，成本也非常的低廉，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抓紧的点赞关注一波。当然成品也不贵，我只是自己喜欢 DIY 小东西而已。根据之前的望闻问切，我的 EOS UP 发热的主要部分是 DIY 的 CFE 卡、相机的卡口还有相机的背板，那么这么大一块平面自然成为最容易下手的地方。测量了一下尺寸，大概是 84×62 毫米，接着打开宝子搜索一个叫做南桥散热器的东西，找一个尺寸差不多的即可。我选择的是两个风扇12伏刚好接好 USB 的版本，大概是30块钱。另外我还找到了一个之前 DIY 时候买的8.8块一个的半导体散热片，工作电压为12伏，功率为27瓦，这个作为风扇散热效果不够之后的备选方案。接下来就开始主动散热器的制作。首先要把铝制散热器上面的锐角用砂纸打磨圆润，防止散热器在使用的过程中划伤机身的外壳，然后拿出 DIY 中的万能材料来制作一个散热器的支架。鉴于我手头的材料和我的加工能力，这里选择的是一块胡桃木，然后在锯台上一顿操作。这一步主要目的是切削出一块底座的雏形，胡桃木还是比较硬的，所以说我还要打磨一下，之后使用这个钻台在木方上钻出一个螺丝专用的接口，云台螺丝安装到里面，然后把这个相机和木方都固定到一个加长的快装板上，最后检查一下散热器和机身的贴合度，简单的打磨一下就可以组装了。当然测试依旧和之前一样，先过热一次，散热到现在可以实现录制20分钟，然后再开始录制。第一个30分钟没有出现任何过热的提示，第二轮2分钟的时候出现了过热的提示，13分钟的时候过热关机，累计43分钟。如果说直接从常温状态下开始拍摄，最后可以录制53分钟，43分钟比之前的29分钟的成绩相对来说提高了将近50%。不过这次机身的背部已经不怎么发热了，我感觉拖后腿的主要是我选择这块凯霞的 BG4。毕竟我当初不是为了长时间视频拍摄选择的这块 SSD， 如果我把现在的 SSD 换掉并且加上半导体制冷，应该就可以轻松的实现 EOS R5 长时间拍摄并且不过热了。这样算下来 DIY 的成本大概也就是50块钱。很多小伙伴就要说了，你这个工具就要好几百块钱了，这一点大家不用担心，可以在网上搜索一下 PVC 电木亚克力加工或者 3D 打印，这样可以做得更加精美一些，价格也大概就是几十块钱。不知道有没有哪位手工大神可以合作一波，直接 3D 打印一个可以嵌入半导体模块的散热支架，直接做出一个散热器的 2.0 版本。看到这里的帖子们，快帮我艾特出你心目中最强的手工大神吧。
OK， 今天视频就到这里。除了这个视频，在我的主页还有更多器材测评、摄影教程以及动态资讯。我是能拍会说的七叔，记得长按点赞并关注我哟。